大家好，我是肉，在日海已经泡了1天的温泉了。然后今天我准备去伊豆的东边，就有一个叫伊东，伊豆的东边，伊东市。然后就是会去那边有个伊豆高原，想去那边看一看。Let's go。现在已经到了伊东站，准备去找个地方吃东西。然后准备在这一家叫七福神的soba店吃饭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すみません、一人です。生でもいいですよ。哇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。在这边吃完后，就觉得日本和国内就好大的不同，就是在于，就日本有好多一个人可以吃的那种 set， 或者说他们本来就是以每一个人为前提来做的，就是做 menu 的。然后就有个说法说，日本就是因为这种想得太细了，说就很多 service 都非常的人性化，导致一个人不需要其他人，一个人也能生活，所以日本人才会很多人就非常一人ぼっち，就一个人生活，不会找另一个人，不会2个人或者家人一起生活。但这只是一个说法，因为毕竟这个像欧美那边不也差不多吗？我们天朝不也差不多吗？所以，如果我妈妈看到这个视频的话，不要催我找女朋友。其实一个人有一个人的舒服的地方，非常欢快的地方嘛。欢快的地方。所以いいじゃない、別にいいじゃない。哇，看到海了！哇，好激动啊！为什么心情如此的激动？明明昨天已经看到海了，但是就是这种从山坡上走下去，看到海就在面前，这种心情，难以平复。すげー，有感觉也就像那个アニメ里面的风景一样，动画已经要突破3次元的2次元的壁垒了。哇！看到小姐姐们和小哥哥们在那打沙滩排球啊！为什么这么多情侣的雕像 ？FFF！ 我靠，这雕像在干嘛？海よ，宽恕他们吧。但是一个人出来旅游也有不好的地方，就是想去游泳并不能去游泳。看到海啊，怎么可以不游泳呢？好浪费啊！もったいない。但是一个人出来就会不知道包丢哪，不太好吧？一个没人看包，也没有小伙伴一起玩，偶尔会觉得有点寂しい吧。全てがモロハの剣です。这次应该可能是用对的吧。现在准备去回旅馆，太热了，夏天。大家夏天出来玩一定要当心中暑。好棒啊！为什么有一种在苏州的感觉？这是哪来的错觉？因为是我今天将要住的旅馆，好像没昨天大，但应该还蛮不错的样子。好像感觉不怎么样啊。这些看看。悪くないなこれは。感觉蛮不错的样子。虽然比昨天便宜了一半，但是好像质量还蛮不错的样子。又可以自己一个人独占这么大一个房间，简直爽爆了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占领仪式结束，我要去泡温泉了。
为什么总觉得我在各种别墅群当中迷路了呢？闯进了一个非常哑巴的地方。哇，看看我发现了什么？这是山田妖精先生在这买的一栋豪宅吗？すごい。Hello。为什么我觉得我穿过了一座山，到了另一个国家？好神奇啊！哎呦哎呦，我的个天！我这是从日本穿越到了海南吗？啊，静静的看海，迷路了半个小时也是有价值的。哇，我了个天 ！Oh my gosh！ 我现在来到一个弘前的地方，尽管现在已经很晚了。但是，哇，真的不枉此行啊！不枉我迷路了半个多小时，再加上，好きだ！哇，我竟然在这看月出，すごい！哇，看那边，那边是这样日落了，然后看这边，月亮正在升起。Oh my gosh, amazing！ 哦，我第一次在晚上看月出，太厉害了！这是我人生第一次看月亮升起。那么今天就到这吧，拜拜。I'm taking a video. Is it okay to take a video? Yeah, it's okay. Oh. And ちょっと YouTuber みたいなことをやってて、中国のなんか YouTuber みたいな感じでサイドでアップしてるっていう感じ。こっちがね、途中で見つかった友達になりました。こっちがチェコから。チェコ。おお。あ、電車を待ってる。電車待ってる。待ってる。地球はすごい。本当にすごいよここ。いいとこだね。本当に。満月だね。狼老人。狼が出てきそう。はあ、でも星が見えなくて、ちょっと残念ですね。星がね見れば完璧なんだけどね。